天灯将成为战胜凯多的关键，盘点霸气与顶级强者间的联系。大家好，我是朱二笨。漫长的鬼岛决战终于在1047话，让我们见到了结局的曙光。3处场景，3条故事线的同步推进，即将在花之都天空完成汇聚。今天的分析，我们就先从路飞与凯多的决战说起。恶魔果实并不能称霸世界，唯有霸气才能征服一切。1047话一大亮点，即是再次完善海贼王的战力设定。自漫画597话，雷利第一次对霸气进行了完整解释。这个神奇的力量来自所有人类体内潜藏的生息、气势和威慑力，分别对应了见闻色、武装色和霸王色3种不同效果的霸气。这其中的武装色霸气可以克制自然系能力者元素化的身体，单凭这一点，霸气的设定从诞生之初就有克制恶魔果实的味道。而在1047话中，凯多再次用实力证明了，即便对手拥有神之名的能力，也可以用强大的霸气将其击败。1047话中，路飞2次抓住雷电，将其短暂变成了香蕉，一次是将雷电像飞剑一样投掷攻击，另一次是把雷电变成了弹簧，给自己的冲击加速。然而2次攻击都被凯多避开。在卡老师弄清楚路飞的能力之后，橡胶的特性甚至被反过来利用，成为凯多攻势中的一部分。在佩服凯老师战斗智商的同时，尾田也在表达一个观点：当霸气的力量到达巅峰时，攻击、速度、防御全方位提升的强者，能够无视一切花里胡哨的果实能力。刚刚觉醒5档的路飞，显然还没有很好的将这股力量变成绝对实力。尾田为了强调这个观点，进一步通过凯多之口官宣罗杰并不是恶魔果实能力者，他的强大源自霸气的力量。作为目前的海贼战力闪金双层天花板，罗杰的强大毋庸置疑，但他的能力却一直是个谜。终于在1047话，关于罗杰战力的讨论画上了一个圆满的分号。结合之前公布的佩刀艾斯位列无上大快刀12宫，罗杰的战斗风格可以确认了，他是一名使用顶级霸气力量的剑士。这个人设也跟后来的红发香克斯非常相似，香克斯也许正是一直追随着船长的影子。现在再来看1002话时，很多心目中的5名顶级强者里面至少有3个非能力者，在通往顶点的道路上，霸气的实力就是一种标志，而霸王色缠绕又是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力量。霸王色本身也有等级之分，香克斯在断臂后依然能够成为4皇，就是凭借霸王色的力量。在之前公开的资料中，香克斯的霸王色设定为目前海贼王世界中最高的一个等级，号称星际体兼备的真正霸者。仅仅通过提升气势，就能让霸气得到全方位的发散，可以说是随时处于发动状态的霸王色霸气。擦肩而过时，甚至可以让身经百战的猛将也轰然倒地。凯多对霸气的评价也间接回答了香克斯在断臂后依然能够成为4皇的原因。凯多号称最强生物，本身的幻兽种果实能力已经非常强大，但他依然坚持霸气才是征服一切的力量，这就与吃下了双果实的黑屋子形成了反差。如果说凯多代表着战绩与霸气的完美结合，那么黑屋子很可能就代表着恶魔果实之力的巅峰。两个 BOSS 2种风格，都是路飞成为海贼王前必须超越的障碍。此战中觉醒的5档就将成为下一次对战黑屋子的关键，代表光明的太阳神与象征黑暗的黑暗之王宿命对决。而现在他必须先战胜凯多。1047话末尾，路飞终于打算跟凯多来个了断了，左手牢牢抓住凯多的胸口，忍受着攻击而不松手，就是为了确保右手的必杀一拳能够命中凯多，而不会像之前的攻击那样被凯多的见闻色避开。路飞的风格就是用最鲁莽的攻势打出最爆炸的输出，这个几乎超越鬼岛体积的巨拳不仅带有天上雷云的闪电，还有霸王色特有的黑雷。看起来路飞已经将自己的霸气全部赌上，不打算再上演仰卧起坐了，一切都酷似当时在德雷斯罗萨的末尾，路飞用大圆王枪自上而下了结鸣歌，也很像1000话决战开始，路飞一记3档夜火拳枪自上而下打倒凯多。这里路飞有一个很明显的右手向后拉的姿态，虽然这次的拳头大小史无前例，但路飞的战斗风格是会将拳头往后拉伸蓄力，在这个过程中会因为摩擦产生巨大的火焰，就像是一个升级版的夜火拳枪。尼卡被称为太阳神，应该不只是停留在象征意义，他肯定做过能让人们觉得如同太阳一般灿烂的行为。白色的外形，巨大的火焰，也许就是关键。而对于凯多来说，虽然身体被路飞抓住，但也不至于坐以待毙。就算是鸣哥，最后都用了一记神诛杀挣扎了下。既然不可能躺平，那就必定会拿出自己的最强一击与路飞硬碰硬。经典的 BOSS 战最后都以对波收场，我们马上就能见识到凯多青龙觉醒与霸气结合的最强招式。1047话中，凯多又用出了一记以生命命名的招式——道威德雷鸣八卦。道威德冥王同样是5大冥王之一，其余4个分别是降山氏冥王、君图利冥王、金刚夜叉冥王以及不动冥王。是不是觉得很熟悉？因为凯多之前的招式里已经出现过这些名字。1009话的降山氏尹奈洛，1024话的金刚迪，1037话的君图利龙圣君，再加上1047话的大威德雷鸣八卦，5大冥王已经出现4个，还剩下最后最重要的不动冥王。不动冥王有着遇到任何困难的时候均能扫除困难不会动摇之意，就和目前凯多被路飞抓住的处境十分接近。凯多的铁块要上线了吗？相信这也是凯多最后最强的一招了。
在上一话的分析里，我们认为凯多觉醒下会拿出多重姿态，既然现在无法闪避攻击，很可能会制造出幻象，干扰路飞的目标。凯多的龙形态能换来雷云，而藏匿其中的9个身影将会被路飞逐个击败。随着鬼岛被桃之助移开，底下的花之都百姓将会亲眼见证空中路飞与凯多的对决，实现石夫人天落九影的预言。那么问题来了，桃之助要怎么把鬼岛移开呢？1704计划看似路飞与凯多的激战，实际上伏笔和悬念全在桃之助身上。尽管出于各种原因让这个角色充满争议，但不可否认的是，桃之助是2年后的篇章里尾田刻画最多的一名角色。除非他想浪费宝贵的篇幅来水剧情，否则只有一个原因可以解释：桃之助身上有重要戏份。我们在之前分析天王的视频中，曾经盘点过桃之助自漫画684话以来逐步成长的经历。当时在结尾，我们认为，当桃之助克服了凯多和高度这双重恐惧时，也就意味着他驾驭了自己的力量，驾驭了天空，而那个时候也很可能就是天王力量觉醒之时。1047话，当鬼岛真的快要到花之都时，桃子也终于站在了跨越极限的关键时刻。于是我们终于可以来展开聊聊桃之助身上独特的一个元素——时间紊乱。辅主之行时，桃之助8岁，突然到未来后，与年长20岁的加成本重逢。鬼岛决战时，又被小忍用输出果实的能力变回28岁的身体，但心灵依然是8岁。桃之助身与心的年龄始终没有匹配，而上一话中刚刚解释过能力觉醒的奥秘，身心必须与能力匹配。桃之助目前只完成了一半，身体变成了巨龙，但8岁的心智无法创造出强力焰云来真正拯救这个国家。1023话，桃之助消耗20年寿命变身巨龙后，目前只做了一件事，就是将路飞送回岛屿。显然，这么重大的牺牲不会只是让桃子当个交通工具。这不禁让我想到，桃之助吃下了人造恶魔果实，难道真的是一个失败品吗？到目前为止，桃之助拥有的果实能力几乎和凯多一模一样。虽然被加庞克称为失败品，但 CP0 却对这个说法充满怀疑。人造恶魔果实都是对血统因子技术的利用。从凯撒的斯迈尔果实来看，这种违背自然的技术必然是要付出某种代价的。贝加庞克做出的唯一一颗人造果实，很可能也隐藏着某种缺点，他才因此放弃了这项技术。而这个缺点，也许与当时正在进行的巨人化实验有关。当时凯撒就认为贝加庞克应该以小孩作为实验对象，但贝加庞克拒绝了这种提议。小孩巨大化一直是庞克哈萨德剧情中隐藏的2个符号。很可能桃之助吃下的这颗果实，正是一种让人无法正常成长的果实。小孩吃下后，也许身体永远也不会长大。这个缺点才让贝加庞克决定终止实验，将它宣布为失败品。而这个缺点，因为小忍的输出果实能力而克服。当桃之助的心灵也追赶上身体的时候，就能发挥出自己的力量，也就代表着桃之助作为武士们的大将、光月家的继承人，真正能够肩负起这个国家的时候了。这个漫长的成长过程，终于在1047话到达了关键节点，回忆杀来了。海贼王中的回忆杀总是伴随着成长。1047话开篇用几乎3页篇幅，再次渲染了当年玉田城大火、石夫人诀别的剧情。除了警卫们死谏的感人表现外，这段剧情最让人在意的还是石夫人的决定，坚持将桃之助和部分武士送到20年后，而自己和日和留在当前的时间里。要知道，光月家最大的敌人是凯多和大蛇，石夫人的能力既然能够穿越数百年，也完全可以将他们送到更远的未来。一个凯多和大蛇都已经年迈，甚至死去的未来，光复国家岂不是更加简单？然而石夫人并没有那么做，很可能是因为2个原因：一是如果凯多的新鬼岛计划成功，和之国也就不再拥有未来了；二是桃之助必须在乔伊波伊来到和之国前先找到他，在乔伊波伊的引导下，桃之助才能彻底完成成长。桃子一路走来，甚至连变身巨龙的决定都是因为路飞的坚持。就如玉田当年回国时所说的，和之国必须要成为乔伊波伊的助力。然而玉田最终没能成功开国，所以在遗书中拜托石夫人用她的能力将桃之助送到20年后。这个时间并不是巧合，而是玉田在到达拉夫德鲁后所得知的真相的一部分。20年后，乔伊波伊必定出现，3大古代兵器也将苏醒。如果缺了一环，世界黎明就不会到来。而桃之助之所以这么重要，就因为它是其中一环。所以在1041话时，大和知道桃子能跟向主对话后，才会这么兴奋，因为这是玉田在日记中预言过的力量。当时这里留下了一个伏笔，玉田亲手撕掉了日记中的关键一页，关于最终之岛的秘密以及他的真实目的都变得不为人知。显然和雷利一样，玉田也选择将标准答案藏了起来，留待后人去开创自己的未来。玉田也许正是想让桃之助经历自己的冒险，最终觉醒力量。现在拯救和之国的重任终于来到了桃之助肩上。既然路飞已经喊出了 flag， 那么桃之助已经注定要来完成挪岛大业。凯多如果被击败，由凯多制造的焰云就会消失，也就无法继续通过拉扯焰云来拯救岛屿。要让桃之助在短时间内制造出和凯多数十年实力一样的大规模焰云来撑住岛屿，也显得很不合实际。那么危机应该如何解决呢？这就要提到那个正在和之国近海待命的超级保镖向主。向主已经明确表示，自己来和之国是为了与桃之助并肩战斗，而现在战斗已经接近尾声，路飞与凯多的单挑不会有其他人插手，向主要如何加入到这场战争中呢？也许让他来协助化解坠落危机是最合适的。我们在之前的多次分析里认为向主有可能来拖住岛屿，但似乎还有另一种可能性。既然桃之助和向主可以对话，那么向主完全可以指导桃子如何施展自己的力量，就像大河教桃子如何制造焰云一样。
小孩子在学习中成长原本就是一个自然过程。如果桃之助身上真的隐藏着天王的力量，那么在相主的指导下，用天王的力量来超越燕云，在最后时刻将鬼岛挪走，同时路飞将凯多击落，一起构成鬼岛决战最后的大场面。这样的话，也算是桃之助真正凭借自己的力量来拯救和之国，更有意义。那么你更期待哪种结局呢？1047话关羽暗的对决依然没有落下帷幕，反派 BOSS 之一的黑炭大蛇果然挣脱了海楼石钉子，与日和还有一段剧情。而花之都从1042话就开始要放飞的天灯，终于在本话开始大规模起航。光月家、黑炭家以及整个和之国的历史，必须要有一个彻底了断，才能完成开国。先来看大蛇这边，1046话末尾，路飞的雷电攻势让凯多到达极限，鬼岛燕云开始变得不稳定。当时发生了一次剧烈震动，乔巴都被甩了出去，大蛇也就在那个时候挣脱了钉子。现在他虽然能变成8级大蛇，但之前被凯多砍掉了一个脑袋，被武士们砍掉了6个脑袋，已经只剩下最后一个，也代表着最后的一条命。虽然现在气势汹汹的逼近日和，但别忘了那个消失了大半年的传次郎一直没有露面。这3人20年来一直上演着无间道，隐忍了无数怒火的狂死狼也应该来与黑炭大蛇彻底了结。更别提雷战的大水此时正在城堡内漫灌，左右的雨水其实是海水，碰到能力者同样会令其失去力量。黑炭大蛇在被烈火灼烧后，有可能再被大水淹没，为日和争取一点时间。最后传次郎赶到，两人一起了结大蛇，给这段宿命画上句号。而花之都这边，大规模升起的天灯就像一点点萤火，逐渐将整个都城上空照亮。在最后的分镜里，我们已经能看到花之都上空灿烂的光芒，以及越来越多的光点升上夜空。随着鬼岛高度逐渐下降，极有可能与这些天灯在半空中相遇。而正在注视天灯的人们也将很快发现这场危机，他们会有什么反应呢？愚人岛片末尾，当面对即将坠落的巨船诺亚，愚人岛居民原本想要逃跑，却因为路飞的朋友宣言重拾信心，选择了一起留下面对。德雷斯罗萨末尾，面对即将完全收缩的鸟笼，德岛百姓在利库王的鼓舞下，选择一起抗争到底。对阵狂魔尾田，应该不会放弃这种大场面。一个国家想要得到拯救，不应该只有正在鬼岛决战的那数千名武士的努力，而应该是所有人都豁出一切，真正的为开国而战。但这次战场在空中，如果大家要帮助路飞战胜凯多，到底要怎么才能做到呢？答案还是天灯。就如我们上文分析的，如果凯多最后拿出了必杀技，制造出了如同圣气楼一般的幻象，令路飞再次陷入苦战，人们为了帮助路飞，豁出一切将所有天灯放飞，照亮天空。这些升起的天灯抵达两人所在的战场，将凯多的迷雾驱散。而天灯上书写的一个个美好心愿，想要喝干净的水，想要吃饱饭，也会再次激发路飞的斗志，一口气将酒瘾击落。凯多被彻底打飞，宣告和之国得到解放，而花之都的火鸡庆典也很有可能继续进行下去，直到天明。以上就是本期海贼王1047话的细节伏笔分析啦，欢迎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你的看法。由于合刊的影响，本周大概率不会有漫画更新，不过在周末的时候，很可能会偷跑1048话的情报，日本也会持续关注。情报更新后会给大家带来一手解读，敬请期待。